狗笼中肿胀发臭的巨人官尸体，冰箱里被冻得硬邦邦的男人，两种截然不同的死法竟出现在了同一间屋子里。这变态的杀人手法不禁让法医秦明胃口大开。他初步勘察蛆虫的长度后，推断巨人官尸体死亡时间已经超过10天。可惜现场被精心清理过，没有留下任何跟凶手有关的痕迹。而这样的死法，指望死者站起来指认凶手是不可能的。警方只好先找到楼下的住户打听情况。据王大爷回忆，他那天洗漱时看到个美女从边上走过，就想偷看一下对方的长相，岂料不看还不要紧，看一眼就差点被活活吓死。是女鬼啊！从那之后，楼上便夜夜传来诡异的声响，时而是女人凄厉绝望的哭泣，时而又变成咿咿呀呀的戏曲声。王大爷被吵得心神不宁，曾鼓起勇气朝楼上喊话提醒别扰民，可那哭声却仿佛故意作对似的，戛然而止后又变成了更瘆人的戏声。直到10天后，一股难以忍受的恶臭从楼上传下来，王大爷气得不行就报了警。在得到这些消息后，法医秦明表示哭声停止那晚恰好就是巨人官尸体的死亡时间。为了尽快破案，秦明赶紧进行了解剖，结果显示第一名死者是被活活饿死的，而且体表没发现任何暴力性外伤，死者似乎是自愿被关进铁笼子里面的。而死者身上除了私人定制的昂贵衣物，没有任何身份证明。结合他手上的戒指印痕和腕表印痕，不难看出他生前是个不超过40岁的有钱人。而第二名死者身份则与前者截然相反，他衣着老旧布满了补丁，手掌有着厚厚的角质层，而这是一名典型的体力劳动者。他的死因则干脆利落，是双手被反绑在身后一刀割喉毙命。通过他口袋里那张皱巴巴的收据，警方初步确认了他的身份，他名叫李大柱，是个电焊工，一个被活活饿死的妇人，一个被迅速割喉的焊工。这2名身份地位悬殊的死者，为何会双双毙命在同一间密室里呢？秦明敏锐地捕捉到了连接两者的关键点，那就是屋里用来关人的铁笼。他马上去电联系现场的警员，确认了铁笼子是在房间内焊死的。结合李大柱的职业，警员们七嘴八舌地推断了犯案过程。一些人认为是2人合谋分赃不均，从而祸起萧墙；一些人认为是李大柱被雇佣焊笼，知晓用途而被灭口。而秦明觉得不管是哪种都有疑问。首先，李大柱身强体壮，而白衣女子相对较弱，他怎么可能将李大柱双手反绑并干净利落一刀割喉呢？除非他有帮凶。此外，他既有如此高效的杀人手段，为何要选择用饿死这种耗时漫长又容易暴露的方式来处理笼中的妇人呢？除非饿死本身就是他虐杀或报复妇人的一部分。而如今想要解决这些疑问，得先查清2名死者的身份背景和社会关系。随后，警方在李大柱的母亲口中得知，他生前的最后一份活是在蓝天高尔夫球场当电焊工，而邻居证实案发前曾见过白衣女子出入了李大柱的家。第1名死者的妻子也提供了重要线索，而她的丈夫顾伟明是金融公司的副总，经常以加班为借口夜不归宿，实际上是去高尔夫球场找女人鬼混，好像是跟一个叫牡丹的球童有联系。2条线索都汇集到了蓝天高尔夫球场。为了摸清牡丹的底细，铃铛和秦明伪装成情侣去打球，成功从服务员口中套出了关键信息。顾伟明确实和牡丹有暧昧关系，而牡丹这人可以说是爱财如命，为了钱什么都敢做，对球客更是有求必应，就连上床也毫不含糊。不过圈子里也一直有传言，但凡只要跟牡丹扯上关系的男人，最后都会变得很倒霉，甚至会出意外。他背后似乎有一个神秘的男人在保护他，因为每次出事，总会有人看见一个戴着口罩的男人。看来此人极有可能就是牡丹的帮凶。而警方好不容易查到牡丹和顾伟明开房的酒店，却发现他入住时使用的是假身份证。可牡丹的反侦查能力太强，监控就只拍到了他耳朵上有5个环。这条线索再次中断。就在警方一筹莫展时，指挥中心接到了一起新的报案，又一个女受害者被画上了脸谱画像。而这次的死者与赵雅玲案一样，脸上都画着青衣脸谱，同样遭到了侵犯。你家会有作案。更为致命的是，死者竟是警方苦苦寻找的白衣女鬼牡丹。